在甘肃祁连山的脚下，有一处与众不同的文化遗迹马蹄寺。它并非传统意义上的寺院，而是古人依山体开凿而成的石窟群艺术宝库。今天我将探访3处主要区域，攀登33天石窟，感受其垂直分布的洞窟群带来的震撼，然后走进马蹄殿，寻找传说中的马蹄印记，最后探访千佛洞，凝视岩壁上历经沧桑的古老佛像。这些开凿于坚硬山岩之中的空间，不仅是信仰的场所，更是古代工匠智慧与技艺的非凡见证。他们是如何在峭壁上诞生的，又承载着怎样的历史？跟随我的镜头，一同探寻着镶嵌在山体里的千年奥秘。离开了永昌县，我就驾车前往张掖马蹄寺，距离200公里，驾车需要2个半小时。到了马蹄寺的正大门，以前呢还可以开车进去啊，现在到了那一边大的停车场啊，就被拦下来了，而且呢必须要走过一条步行街。这种旅行体验呢，其实特别不好。但是刚刚啊，我还是看到有很多车开进去了。之后呢，我就问景区的工作人员呢，为什么有些车可以开进去？他就说，只要你在里面呢，订好了吃饭的地方，就可以开车进去。感觉这种管理啊，特别的混乱。马蹄寺所在的地方啊，是肃南裕固族自治县马蹄藏乡，所以说这里啊会有一些藏族的转经筒。其实这个马蹄寺啊，是一整个石窟群，非常大。这里呢就是入口。那么今天呢，只看2个主要的地方，千佛洞石窟，还有北寺石窟，也就是著名的33天石窟了。那么其他的呢，如果说够时间的话，再顺便看一下。你看，从这里到金塔寺啊，有24公里呢，里面要全部游览下来，起码呢要1整天时间。刚刚已经买过门票了。票价是87块钱，常规游览加观光车票。现在检票上车。坐这种旅游大巴进去啊。刚刚就已经坐车来到这个位置了，现在呢徒步到北寺石窟。也就是33天石窟，那么最后呢，再坐车回到大门口这里，去看千佛洞石窟。现在这个景区啊，也是非常商业化了，道路的2边呢都是店铺。到了北寺石窟，就是在这一边了。马蹄寺石窟群最震撼的景点，这前方还有2座白塔。刚好在这里啊，是有一个广场，可以放飞无人机。这里有一张照片呢，金塔寺，距离这里还有24公里呢。这里的海拔已经来到了2580，此时此刻蓝天白云，景色非常好看啊。而且呢，就在这个位置，天空上啊，还出现了一片彩云。相当的奇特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天空上啊有彩云。从停车点到北寺石窟啊，大概有1.5公里。来打个卡。这座北寺石窟啊，也叫做33天石窟，这是国内单体面积最大的佛教石窟了。站在这下方来看呢，特别的壮观啊。它总共呢是有7层，高达40来米，是有21个窟坑。果然，暑假的时候啊是不建议来。现在这里是什么情况呢？看到这个亭子下方啊，是有很多人，全部人都是在这里排队等候，排队排了1个半小时，终于可以登上石窟了。33天石窟是从这个石壁里面走啊。这里呢还有3世佛殿、南座佛殿。从这边看了之后呢，往回走，然后再到33天石窟。
上面这些小的石窟啊，基本上呢都是空的了，只留下了一些彩绘。就在过道的旁边呢，原本呢也是有石窟，不过现在呢已经被一些石头啊给填进去了。这是南座佛殿，石壁里面开凿出来的佛像。在木头楼梯的下方啊，是原来的石梯，不过现在已经走不了了。三世佛殿，哇，这个阶梯好陡啊！三世佛，现在佛、过去佛、未来佛。这墙壁上呢，还画着一些唐卡呢。这个小房间还真过不去，背着背包过不去。33天石窟，现在可以上去了。不要下，我稍等一下，不用跑，不用跑，等一下，还要等一下，因为上面这个要往下走，还是要排一下队。其实刚到这里呀，我也觉得很奇怪，这个石窟为什么会叫做33天石窟？原来佛教将欲界天分为6重，33天是第2重，位于须弥山顶。此处是由第4天统领，四方各有8天，中央1天，共33个天域，象征解脱的阶梯。33天是代表从世俗到解脱的境界，攀登的过程暗喻修行者逐级提升，破除执念的觉悟之路。马蹄寺的33天石窟并非实际有33层，而是通过7层共21个洞窟，垂直叠加于100米悬崖之上，形成陡峭的阶梯式布局。7在佛教中寓意圆满，3代表佛法僧三宝，二者结合暗喻33天的宏大境界。这里的通道最窄处不足1米，需手脚并用攀爬，物理空间的上升对应精神层面的升华。古人通过开凿阶梯状的石窟群，将抽象的教义转化为可体验的朝圣仪式，信徒每登一级，既象征接近佛国一步，强化信仰的沉浸感。这阶梯确实是陡，其中有一些石窟呢都已经被封住了。像这种山体呢，它是属于红砂砾岩。那现在的这条通道啊，就是在山体里面开凿出来的。继续往前面走，这里还有一个窗呢，用砖头啊补了一下。像这里呢，就是属于斜坡了。现在景区啊，基本上就是让上去的人全部下来之后，再上去另外一拨人。这里就相当于是悬崖峭壁了，还好有这种木头啊去阻拦着。像这边的石壁呢，基本上是被熏黑了。这里呢是被重新开凿了一下，手摸起来啊还是有点灰。爬这种阶梯基本上要双手双脚并用，而且这里特别低矮，很容易撞到头。
暑假的时候来，确实人太多了，很影响游玩的体验。跟上啊，往上走了。这是往上走的还是？到里面先参观后排队。来，跟上，往上走。哇，这里有一个大一点的窗。这里面的佛像风格很不一样啊，这些佛像很有西域风格。这上面的天花板啊是被修了一层又一层啊，全部呢都是被熏黑了。看一下这上方，写了很多“到此一游”这样的字哎，这边也是。绿林学到此一游。这个墙壁呢是被抹上了一层泥，而且上面呢还有一些稻草的梗。从这里往下看一下，悬崖峭壁，不单单有这个围栏，还有铁丝网。这是第一层的最后一间了，现在开始往回走，上楼梯。看你的右手边站，上面游客要跟紧啊，跟上。后面的游客加把劲啊，跟上啊。刚刚是第一层，现在上第二层。排队等待，不要出来啊。这个内部的通道确实是太窄了，像这个位置背着背包都会顶到顶。来，后面的游客跟紧一点啊，后面的跟上啊。到里面参观了，上右手边站，排队等待，不要出来。原本呢应该是双手双脚并用，我一只手还拿着相机呢。不过这一段还好。收到。来下，走。来这边啊，这游客。哇，这一段好危险啊！悬崖峭壁。来，跟上下了，这边大货来了，往下走了。看一下这边，特别的惊险啊！小朋友，跟上啊！那这里应该就是第二层了。不过这个楼梯啊，转来转去，都分不清楚了。这一个个石窟里面的佛像啊，造型都差不多，都是非常具有西域风情的。这一边呢还关闭了。哇，这里就陡了，天哪！而且这个梯子很长，哇！要返回3层，要返回3层，就是很高。对，这样登上去还是蛮有难度的。这每一级台阶啊，都有30厘米高了，有些甚至有40厘米。下面的人还要老爷哇，上来了！你在这上面休息。这个看起来很像是财神呢。我看着我都下去。游泳。下去了，从这边上的吗？没有，那边是下去看第6层，然后原路。这里好多供灯啊。下水了。我才准备等这7层呢。开不了，走。标路上的东西关好。白度母殿，阿底峡。哦。这个店有点奇特哎。走，你走。从这里又要往回走了。
哇，这条阶梯起码70度的清洁度了，太陡了，感觉只上了3层哎。来，上边下的跟紧了，先去后边排队。美女，去后边排队。你好，去后边排队。刚刚那个绿度母那里就是最顶吗？是的。哦，去后边排队啊。好的好的。慢一点。好的。来，上边参观完了，直接往下走，去后边排队啊。去后边排队，抓紧时间。这层刚刚好像没有看过，刚刚呢是直接从那里就上去了，刚好在这里排队，可以进来看一下啊。你看最顶端呢是有一只大鹏鸟，下方呢是有2只类似麒麟吧，还有2只狗，下面呢是白色的大象。那佛像的底座呢就是莲花宝座。哇，这里好高啊！而且走廊呢也是比较低矮，在这里过都是要低着头。其实这里的石窟群最早是开凿于东晋时期，当时有一名学者名叫郭瑜，他为了躲避乱世，带领弟子们隐居于河西走廊林松谢谷，也就是现今马蹄寺的所在地。根据《晋书》的记载，他在此地凿石窟而居。他开凿的石窟兼具多重功能：第一，据图讲学，弟子1000余人依窟修习儒典；第二，著述行修，石窟群构成复合文化空间；第三，儒释实践，虽为儒生，却融合佛教窟形制，体现16国时期河西思想交融的特征。这些原始洞窟经后世佛教化的改造，成为了马蹄寺石窟群的奠基之作，也见证了中国知识分子的文化坚守。上面这座应该就是马蹄殿了。这个就是天马蹄记啊，有点反光，就在这个位置，这样看就非常清楚了。马蹄寺就是因此而得名。从左到右转一圈，这个窟呢也是属于中心柱窟，在中间啊是留有一个巨大的柱子。进来石窟里面呢，感觉特别的凉快。只可惜这里啊有一整排佛像呢都是没有了，但是这另一排呢还是完好无损啊。在这里啊是有一口水井，叫做八功德神水。这个水井呢还镶上了灯带，而且下面呢确实是有水的。这些佛像啊都是泥塑的，看一下这边已经被破坏掉了，然后在这个佛像的底部呢还有一些砖呢。下来之后看到还有很多人在排队呢。那看完了33天石窟啊，现在去大门口那里的千佛洞窟。现在就来到马蹄寺另外一处非常重要的景点了，千佛洞。据说这里面呢是有一条垂直的通道，看等一下能否爬得上去啊？因为一只手是拿着相机。那这里呢还有一座药师殿，是悬在半空中啊。那条通道呢也有可能是在这一边啊。我看到有很多人呢在这里排队，准备上去那一边了。看来在这一处啊是不需要排队排那么久啊。哎，小心！猪鼻。下面这2座建筑啊，看起来呢年代还是挺久远。先过来这一边。我鸡蛋了。这一处的通道啊，也是在山体里面凿出来的。从这个角度看过去，
还是非常的震撼啊！还要继续往上面走。哇，这座殿里面好多佛像，不过有相当一部分啊都是新的，还有一些呢是被塑料袋包裹着。现在就到这一处垂直的通道来看一下，应该就是从这里上去了。在这里要排队呢。就是那个地方有点黑，其他都还好。他们自己上去了，都在排队。上面的药师殿呢，通道太窄了，而且呢不停的有人从上面往下走，所以说我就不上去了。此刻驻足的是马蹄寺石窟群中历史最悠久的千佛洞，开凿于北凉时期，比敦煌莫高窟早期洞窟更为古老。眼前的492个洞窟，在100米峭壁之上层叠铺展，形如蜂巢。这些方形佛龛原来供奉着千尊造像，虽经历自然侵蚀与历史变迁，但仍可辨别早期的中心塔柱式窟形。这是河西石窟艺术的源头密码。每一道斑驳的痕迹都在诉说着1600年前工匠们如何以铁签为笔，山岩为卷，书写下汉传与藏传佛教在此交融的史诗。现在回去停车场，准备去张掖市区了。看一下这边，还是有很多小的石窟哎，像这些小石窟啊，非常像是我在花大门石刻看到的那种，不过呢，比那边的要精美很多。看样子啊，是用来放僧人的舍利的。大门就在前方了，看一下这一座座小的佛龛。这一面山壁上都是，这个呢还是比较有意思啊。看一下这里，还是镂空的。这里有一个简介，果然是舍利塔。看一下时间，我今天是中午12点半进来的，现在是下午5点07分。哇，暑假的时候过来这里游玩啊，还是要悠着点。今天排队啊，都花了差不多2个小时。马蹄寺的石碑，这块碑呢有点意思啊，原本是刻上了5个 A， 又把其中一个 A 啊给凿掉了，上面呢是写着国家级风景名胜区，然后国家那2个字呢也是被涂掉了。刚刚我还想着直接把车子开到张掖市区，在那边露营过夜。但是看了一下，其实在这里露营啊也蛮好。这整个停车场啊，现在都没有几台车。旁边那个停车场呢，车多一些，因为这里啊海拔要相对高一些，有2300多。如果说是在张掖市区的话呢，那边海拔只有1500多。这边海拔高，晚上睡觉啊会凉快一些。不过车子晒了一整个下午了，现在车子里面啊空气非常热。所以把所有车门呢都打开了，等一下凉风一吹啊，车子里面的气温呢就会降下来。啊？哦，有点事对吧？哦，好好，那一路顺风啊！好，慢走慢走。进来。
今晚做2个菜，煎半条鱼，炒一个通心菜，和肉卷一起炒，再煎一个鸡蛋。这条鱼已经解冻了，加点料，让它稍微腌制一下。先把鸡蛋煎了，热一下锅，然后把火关了，表面撒一点油，再开小火，可以了。出锅，2个菜非常简单。试一下这个肉卷。